记者邱巧珍台北报道，彩妆品牌与时尚名人联名风潮正盛，魅比灵 Maybelline 透过 GG Headed X Maybelline 限量联名系列，让 GG Headed 以全新的面貌再次曝光。 GG Headed 与魅比灵的联名款彩妆将时尚界的元素注入美妆界，魅比灵提供GG Headed X Maybelline 限量联名系列，分为东岸、西岸两种彩妆形象，创作灵感源自 GG Headed 长期往返美国东岸纽约及西岸旧金山的时尚生涯经验，以及时常搭机飞行全球拍摄走秀的旅行彩妆必需品。此系列首播10月中于英国药妆网站正式发售，全系列已上市即引发疯狂抢购。GG Headed 受访时表示，他目前无法在市面上找到任何一样彩妆品能满足所有的化妆需求，同时还要集结自己喜欢的色彩及功效，因此这次能有机会当一个彩妆品的创造者，发掘以往没有的品项，既有趣又能提供喜爱彩妆的大家更多选择。GG Headed 自从2015年成为 Maybelline New York 魅比林全球代言人，魅比灵提供。GG 表示，魅比灵的价位非常容易入手，而且是大部分的人都能轻易就接触到的品牌，这对我来说非常重要，我希望我的创作被更多人看见、拥有进而使用。GG Headed X Maybelline 限量联名系列预计2018年1月中旬将于屈臣氏限定门市及指定网络通路限量发售。GG 透过彩妆联名首秀，以全新的面貌再次曝光。魅比灵提供。 GG Headed 的 Instagram 社群拥有3600万粉丝，超庞大社群影响力。魅比灵提供。